天下只有养生之道，没有长生之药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孟老师。近几年，随着人们生活水平不断提高，患上慢性疾病的人数也变得越来越多，尤其是患上高血脂、高血压、高血糖的人数日益增长，这对身体的损伤非常严重。21岁女大学生兼得了脑梗死亡，只是因为爱吃这两种食物。糖分摄入过度的食物，糖分过度的摄入会导致体内血糖逐渐升高，甚至引发糖尿病的风险，这样往往就会损害人体的胰岛，甚至身体素质也会逐渐变差。当体内的血糖不断升高的时候，往往就会导致血管开始硬化，甚至血液流动的速度也会变得不顺畅，这样很容易引发脑梗的问题。甜类食物，比如说蛋糕、面包这一类的糕点里面还有较多的脂肪酸，长期大量食用的话，会直接导致我们的动脉粥样硬化，最后很多的血液沉淀物就会堆积在血管壁上。而且这样食物里面含有一定的碳水化合物，钠元素也往往会导致体内的血压变得不稳定，血管方面的疾病引发血管大面积的堵塞，这样就会增加上了患脑梗的风险。平时呢，建议大家多喝一些玉米须泡水，玉米须中含有特殊的类黄酮物质，能够抑制坏胆固醇产生，有效地保护了我们的心脏，降低患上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另外也含有大量挥发油以及生物碱，能保护血管。除此之外，也能缓解因饮食不当所导致的腹泻和消化不良。大家有什么想知道的健康疑问，可以留言来问我，把你的养生妙招也一起分享出来吧。